广播节目当中有一个这个项目叫观众 call in。call in 很好啊，喂，你好，这是 Love 九七二。你好，这里是九七二。闭嘴。喂，我跟你讲，妈妈在开车，你不要一直讲话啦。还有，我要打电话给那安哥，等一下我听。喂。打通了。是。我开心，我开心。小强，对我们今天的话题你有什么看法呢？话题有看法，有看法，什么话题呀？今天的话题就是，当你遇到蛮不讲理的邻居，你会怎么做？你会跟他讲什么？我讲，哎，我喜欢讲，哎，我喜欢听你们九七二的玛丽讲话，她的声音很好听。玛丽和Irene他们的节目很愉快，听得让人很愉快。Irene还有玛丽他们都不在现场哦，我会告诉他们你很喜欢他们的节目。等一下，OK 哈，你是谁啊？我是李莲。哦，我也很喜欢你。谢谢。我们的丽娜和粉英。哎呦，我很紧张，很多话要讲，很多话讲。讲，你可不可以把他们手机电话给我，我打给他们讲。喂，你好，我是玛丽，我是李莲。你好。小强。对，打通了，又是我。今天整个下午都是我。Firstly， 我刚才发了这么多个 message 给你，为什么你一条都没有念出来？我在里面分享了很多我的 wisdom。 Am I texting to nobody？ 我要告诉你，我的邻居是多么的可恶。你会怎么跟他沟通呢？沟通？ Why should I？ 你不沟通怎么解决问题呢？ This is ridiculous。 我觉得你们可以邀请我当你们的常驻嘉宾，我有很多东西可以跟你们分享的，我不需要收钱。